到王妃，想必众人就会与鬼马天后联系在一起。今日不知是恰逢五一好天气，还是好朋友赵薇电影火爆，王菲的心情格外的好。这不一号，王菲就再度通过微博上传搞怪照片，照片中她戴着蜥蜴墨镜，头上用五彩绳编成了十余条小辫。此照片曝光以后，众网友纷纷称赞王菲如此潮流的脏辫，但也有众多网友称赞其吹弹可破的肌肤，更多人跪求天后的保养秘诀。不知这编着满头脏辫的天后，下一首歌曲会不会与这牙买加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呢？优酷娱乐播报，这里报道。经典汇聚，口碑之作，夏洛克带领超能少年杀出领界，优酷英剧频道重磅上线，算一英剧尽在优酷。